那里有风，有古老的草原，骄傲的母亲目光深远，温柔的她那话语缠绵。轻轻唱，风儿轻轻吹。唱歌的人不是掉眼泪。有一个地方很远很远，那里有风，有古老的草原，骄傲的母亲目光深远，温柔的她那话语缠绵。歌儿轻轻唱，风儿轻轻吹。唱歌的人不是
蒙古族的草原儿女信奉长生天，生长在辽阔天地。当站在大草原的时候，那我们的胸怀、目光和体态就要往远去。这个时候呈现的体态是把小腹向上提起，立腰拔背，后背展开，肩膀向下放。现在大家和我一起做起来啊！肩膀用力向下，双手向下，有自然垂下的重量感。好，注意肚子别往下走啊！立腰向上，拔背，后背要展开，后背开开的。好，肩膀往下放，眼睛往远看。哎，这个时候有没有感受一种站在辽阔草原啊，或是骑在马背上的那种宽阔感？蒙古族儿女呢，又称马背民族，他们常年征战，同自然搏斗。他们彪悍有力，那我们在做动作的时候，手臂的轮廓要圆，注意腋下要有空间。蒙古族人民承天地之合，那他所有的手型、手位，好，臂展啊，都是圆润的啊，切记手不要枪直。谨记这2点，来跟我一起学习蒙古族舞蹈。首先跟我一起进行基础元素的练习。我们先认识一下蒙古族舞蹈的软手动作。软手分为小3节动作，哪是小3节？腕、指根、指尖啊。我们做软手的时候，好，先注意向上提腕后，经过屈掌，然后呢，把腕子掌根向下压，同时压掌。好，把我们的掌心向外舔出去后，注意向下压指根，逐渐到指尖。指尖向下的时候，腕子又起第2轮了。好，像小小的波浪一样，跟中国舞的波浪手很像。来，腕子提，屈掌，向下压掌根的时候啊，压手腕的时候，注意舔手掌，压指根到指尖。来，我们试一下。如果觉得老师这样好繁琐好难，我学不会，去想象在家里揉面团时候的基本发力是一样的啊。揉面都揉过吧？经过屈掌，把面团放到手里边，然后用力向下压扁它，就是这个过程。来，我们试一下啊。走，腕、掌、指尖，重复1、2，走3、4，好，注意手臂放松，5、6，我们说了只有小3节的动作啊。好，这是我们的软手动作。下一个基础元素叫揉臂。在蒙古族舞蹈当中，揉臂是最常见的手臂动作。那我们进行揉臂的时候，首先要记住啊，是大3节的运动，同时要记住是肩部开始向下沉后发力，抬大臂，用大臂带小臂，小臂带手，跟着这个依次的顺序，我们来共同发力走，压住自己的肩膀，向下用力。好，起手的第1拍，注意不是起肩，而是沉肩。来走，沉肩起大臂，哎，找到感觉了吗？好，大臂抬起后，
依次带动自己的小臂，小臂带动我的手，一直到手指尖，即便向上抬，我的肩膀也不能上去。好，落的时候也是先沉肩往下，主动压大臂啊，沉肩压大臂后，注意依次向下带动我的手，像抹着旁边那面墙一样，感觉自己身边有一面墙，用手背抹上去，感觉自己身边有两面墙。起的时候压住肩膀，用手背抹上去。好，落的时候用手心抹下来，沉肩大臂带小臂，小臂带手，一直到指尖往远抹上去。1、2，好，我们交替加另外一只手，3、4，走，注意体态后背，5、6、7、8，沉住肩膀，1，手臂是圆的，还记得吗？2、3，大臂小臂到手到指尖依次的关系，5、6、7、8，好，放松一下。在动作的过程中，我们的肌肉和大臂会有一点酸酸的感觉，就是正确的，也是正常的。下面跟我一起进入到盘腕的动作。在舞蹈前部分，我们有盘腕的练习的动作，用小指带感觉手上走一个平圆。好，我们来分解看。好，注意我们向外做反盘，感觉手上呢，想象自己装了手上盛了一个东西手上盛，比方说手上拿了2部手机找贵的东西拿。好，注意走的时候它不可以翻过来就掉了。好，那我们用小指向外带。好，手尖相对盘回来。好，再来一次，来，双手向上在肩前位。好，打开后手从外往里兜回来。好，都是我的兜回来，2个手指尖从外到里内扣，指尖相对，下盘的时候大概在胯前的位置上，走，上盘肩前，下盘胯前。好，它们俩是对称的对称的。来，走外盘向下，走指尖相对，1、2肩前，3、4胯前，1、2、3、4。好，这个动作我们要课后多加练习。下面大家跟我进入到分解教学的环节。本支舞蹈一共分为 A、B、C、D 4个段落学习。首先我们来学习 A 段前奏的动作。准备方向在2点方向。好，肩胯放正，左脚在前，右脚在后踏步，双手掌心手放于蒙古族的1位的位置上。好，接下来第一个动作，展开双臂向斜上延展，向上发展至斜上方不动，吐气落下。好，这是第一个动作。注意起的时候沉住肩膀，双手指尖走最远的路线，感觉2个手像大大的雄鹰翅膀一样张开，一直到斜上方。这个时候注意肩膀向下沉，指尖往远放，整个胸腔打开。好，接下来落手的时候，从肩膀开始用力向下，然后是大臂带小臂，依次的一节一节落下来，身体主干保持不动。第二个行为，双手向前推，正正的，然后向后拉，右脚先准备并住，向2方向来，准备抬头，并住后吐气向前，屈膝向前伸手臂，后背放平，然后双手向后拉的时候，同时上身往后抬，扬头，下巴颏抬起来。注意双肩胛骨向后夹紧的同时，肋骨尽量不要舔出去，而是要上拔，把整个人向上用力拔起来。好，我们再来一次。右脚主动向前上步，并腿蹲，向前推，向后拉。好，
推的时候注意我们的后背尽量拉长啊，手臂后背长长的。回的时候呢，要用胳膊肘主动带，肘关节向后带，注意手越过身体后继续向后拉开。好，我们把前2个动作连起来，准备。第一个行为，吐气，双手展开，面朝2方向展翅位，落手，上身保持住。好，第2个行为，直接推手走，推，向后拉开，站直。第3个行为，双手从身前打开，好，同时右脚开始向后转动，看我的脚下，走，右脚，左脚，右左并住，来准备，右脚走，走，右脚，左脚，右左并住，双手落下。最后一个动作，双手环抱于身前，左手在右肩上，右手在左胯前环抱回来，低头，同时身体转体向7方向，左脚上步，慢慢抬头准备。这是前奏的所有动作。我们再来一次，把后2个动作串联起来。向后拉开后不动，直接起，1、2，快速并脚，3、4，落下，转身抱住，蹲。好，慢慢一节一节一节的抬头不动。我们把 A 段的4个动作串联起来，准备。面向2方向，左前右后踏步位。好，第一个行为，双手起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节奏放慢，呼吸吐气，手臂落下。这个时候音乐不是整八拍，我们听音乐即可。好，第2个行为，向前，向后展开，胳膊肘拉开，好，指尖朝前，在胯斜旁位即可。走，直接双开手，右左右左，转到1点钟，环抱上左脚7方向，逐渐拉直，站起来，仰头。接下来跟我进入到 B 段4个8拍主歌动作的练习。前奏动作结束在7方向，准备好。好，接下来吐气，直接右左向正旁打开脚，吐气1，快速踏过来，同时左手背住，用右手走一次小的软手，来准备，吐气打1。好，我们就做一次小的软手，只不过把这个软手分成3节去做，腕、指根、指尖。好，1、2，搭，3的时候一次大的揉臂提起，3、4，好，5、6、7的时候是这个动作啊，右手揉臂向下抹，左手向上提，同时身体往2方向，旁腰给出去，后手拉开，把这个动作切成3段，1、2、3，像3张照片一样，来准备动作，小的软手分3节，1、2，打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2个8拍的动作，向左边左右踏步。好，同时右手收回，左手在左肩前做软手，2、2、3、4，一个慢2个快。接下来双手从前到肩前到展开4次软手，走5、6、7、8，同时右脚向斜后大叶步。我们连起来准备，从第1拍6、7、8， 1、2，搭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2、2、3、4，双手5、6、7、8。好，第3个动作，右脚左脚右脚转过来。好，再看一下右左右。好，走
右左右。好，转过来的时候后背留住，先回头啊，感觉身后有人在叫你，在呼唤你，然后回头看是谁在找我。来，准备6、7，走，右左右，回头3、4，手臂自然位。好，5、6的时候，左右并脚向8方向，同时瞭望手的位置，左手在眉斜前啊，额前瞭望的位置，右手自然拉开。好，1个慢，2个快，3、4软手。接下来第4个8拍，双手下盘、上盘，叉腰。好，再看一下，下盘、上盘，叉腰。叉腰的时候看，直接4指握回啊，点赞的动作，直接插于腰间即可。注意胳膊肘不要往后咧，胳膊肘要向前。好，来向下盘的时候，同时脚下一个进退步，右脚前，右脚后，前换后。好，再看一下，1、3、4、5、6、7啊，这样去做，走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结束。好，我们把前面4个8拍练一次，准备5、6、7，撤右脚，1、2，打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3，打2、3、4，上步5、6、7、8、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好，下面来跟我一起进行 C 段的4个8拍副歌动作，准备。我们上一个动作5、6、7结束在8方向。好，接下来直接收右脚，左转身朝正后5点啊，脚下拖着走，上左脚2、3、4，右脚左脚啊，1慢2快，左脚先，同时右手上领，右手上领做左手起的揉臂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 1慢2快。好，接下来双手在肩前，1、2、3、4， 4次向外的展开软手，提到斜上展翅位，2次慢。好，看4快2慢，1、2、3、4慢，5、6、7、8。同时脚下呢就是左前右后的半脚掌，立起来，原地碎倒啊，看原地碎倒，后背。好，来准备看一下，5、6、7、8， 1慢2快的揉臂结束后，走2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转身，第3个8拍，双手落下。这个手落下就是提袍子的位置啊，跟身体的斜前方一点点，大概25度的位置啊。注意沉肩，双手圆的展开，在斜下位的这个小位置上，我们做软手，脚下还是左脚先，1、2、3、4，做2次，左脚继续上，双手合十，6。好，右手在上，左手在下，7、8。好，第4个8拍向2方向送手，同时立半脚尖，4，圆场走一圈，旁腰留住，2、3、4，向2方向上步，同时蹲，5，合十掌心，6、7、8。注意手的位置在额前，2个胳膊肘别开，尽量收回，这个角度在观众侧是好看的。好，我们把 C 段4个8拍连一下，准备5方向揉臂，1个慢2个快，左脚6、7，走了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2、2、
3、4、5、6、7，转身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后背拉长，4、2，圆长，3、4，蹲，5、6、7，不动。好，接下来跟我进入到 D 段间奏的6个8拍学习，来准备。我们 C 段结束，副歌结束在2方向的位置上。好，接下来右脚向前踏步，身体方向朝8点，那我手尖的眼睛和方向朝的是2点。好，我们做一次大的揉臂，拉开，2、3、4，两次小的，5、6、7、8，做小揉臂的时候注意上身前俯的体态。好，再来一次，记住了吗？一次大的，2次小的，来准备，6、7，右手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直接转身。在身体后在身体后的拉臂，整个手臂还是揉臂，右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加快并脚，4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转身朝1点，双开手，2、3、4，回来。第3个8拍，左转身朝1点，好，双手从前打开，好，身体的体态跟刚刚第1个8拍是一样的，28方向，双手展开，2、3、4，回1位手，反面，左手在上，6、7、8，好，右转身向后走3步，好，2快1慢，转身走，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，最后一个8拍，注意是4拍上，4拍下。好，来我们连一下，准备，5、6、7，转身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换手2、3、4，小的6、7，转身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并脚蹲，加快3、4，快5、6、7、8，转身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最后一个8拍向后，4、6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，好。整支舞蹈的最后一个段落，就是结束的这个音乐部分呢，是4个8拍的时长。我们的动作用的是间奏6个8拍的动作，其中有一些略微的变形，我在这里演示一下，口令看一下。最后结束的动作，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换手2、3、4、5、6，向后转，节奏加快了，3、2、3、4、5、6、7，转身4、2、3、4，收6、7，结束。亲爱的舞友们，大家辛苦了。美丽的乌兰巴托这一支舞蹈大家学会了吗？如果您喜欢我的舞蹈，可以关注我，我是迪迪老师。希望我能用舞蹈为大家带来更多快乐。最后，同我一起喊出我们响亮的口号：欢聚迪舞堂，共度好时光。